我是痛风老饕易胖体质。今天呢，又是美食探险队。上一次我选的品项是猎奇水饺，那有点吓到我了，太多可怕的水饺口味了。所以我们这次选的就是海鲜炸物，原因是因为我很爱吃海鲜，但是我又想要随时随地可以有海鲜，所以海鲜炸物就是一个可以囤在家里，想吃的时候拿出来就可以炸的东西。这次挑选海鲜炸物呢，我会帮大家分成3种使用时机，一种是正餐好想吃海鲜，一种是下午茶好想吃海鲜，一种是宵夜下酒的时候好想吃海鲜。总共有3种不同的使用时机，全部都可以在家里用气炸锅完成。大家准备好跟我一起去海鲜炸物之旅了吗？爽吃！不确定啦，因为是探险队啦。第一餐，我直接组一个组合啦，有没有？神还原自己在外面吃大虾定时的感觉，有像吗？正餐系列帮你们选用的是炸牡蛎，还有岛根的黄金炸虾，再加上我自己特爱的花枝虾排。这团有没有像？这是我自己打萝卜泥，然后再学寿司师傅把它捏成这样子的，再加上一点葱花。牡蛎味超重的，我痛风感已经来袭了。很酥脆，然后里面的牡蛎软软嫩嫩的，然后那个海味很浓烈。这个是你在佐佐鲜买的，然后它送来就是一大盒，然后大概里面有20颗。面包粉的味道比较重一点点，但是还好它内馅的海鲜味整个盖过它了，还不错，还蛮好吃的。我吃过最好吃的炸牡蛎是旧的竹地市场，然后有一间专门卖炸牡蛎，真的要排队排超级久的。可是那间的炸牡蛎真的好好吃哦，在家里吃到这个好像有点爽。牡蛎的美味程度，我觉得有4颗星耶，因为它的海味还蛮重的，而且牡蛎一整盒的 CP 值也还蛮高的。探险指数的话，我觉得也可以有4颗星。然后你炸的时间炸得对，然后整个起飞起来的时候很赞。这个时间说是正确的吗？不对，要在吃牡蛎前就讲的。大虾也是同一家的，佐佐鲜。我觉得真讲了，整个冻饭定时感就来了，有像坐在餐厅的感觉。不好意思，我想加热茶，谢谢。干嘛？我觉得它这个虾跟真正的炸虾定时的虾比起来，有点像儿童餐。真正的炸虾定时吃起来，你就觉得哇，那个酥脆的皮加上很大尾的明虾，吃起来爽度就是爆。但这个呢，大概就是我自己吃了1份，然后帮隔壁我小孩点1份。有那一份儿童餐的炸虾，这种炸虾呢，如果夹在那种炸虾汉堡里面，会超爽的，因为它就整个炸出那个汉堡。它这个在这个炸虾定时冻里面略显失色，应该是3.5分，儿童分数可以吗？探险程度的话，可能是3分。你们有推荐在家里可以炸出好吃的炸虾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。花枝虾排其实基本上你是去外面吃定时的时候不太会点，因为你通常都会点猪排配虾或牡蛎配虾。但是花枝虾排，我跟你说我在家里吃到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好好吃哦。如果以后外面有出现花枝虾排，我可能会犹豫一下，或者是我在家里自制这样子的虾排定时，我觉得好赞。你看这个又厚又棒，很像猪的腰内肉，可是是海鲜的。这个是红玉行的，然后我们自己平常很爱吃的，虽然说探险队长，但是我要保底推你们一个可以值得你们探险的。我建议你先吃一口原味，因为味道比较重。我的舌尖一直勾到那个花枝，好爽！它的花枝很大块，然后虾也是小只，但是是一整只的。它的调味是比较偏台式的，有点胡椒粉的香气，是那种白胡椒的辣味。可是我觉得好好吃，而且很刷脆，萝卜泥清爽解腻。
我觉得它这个皮的表现很棒，不会太硬，吃到那种很像面包粉的酥炸感。这个美味程度4.5颗星，推起来会不小心1人2块，咻内盒就没。这个冒险指数就是5颗星 ，OK？ 这在全联也买得到啦。おいしい，卖。菊岛鲜鱼，这是澎湖自己在地的产家，它是可以直接看得到虾透出来的样子，但是在炸粉的表现上面，它就略显逊色一点，它就比较干一点点的感觉，因为它面包粉的部分比较少一点点，就不会有刚刚那种卡兹卡兹的感觉。因为店家是为了求天然啊，就把这些粉都少一点。有可能，它比较多一点点纯粹的虾味，就是它的胡椒味比较降低了，然后它的虾比花枝的味道再更浓烈，口感也比花枝更容易冲出来一点点。它这可以看到虾子，它这个虾子食感比较明确，但是它的味道比较偏淡一点点，但是还是有白胡椒的香气这样子。菊岛鲜鱼的炸皮外面比较硬一点点，去影响吃到内馅的口感。我觉得真的就是各有所好，两边的拥护者我都可以明白。这个的话，我给4.2分，探险指数的话一样啊，我觉得可以5颗星啊，我们就买起来了。你们可以比较看看，你心头好是哪个风味的？这次的探险怎么那么赞啊？下午茶时间。我选的灵感来源呢，是来自于那种菜市场有没有台味的海鲜摊，干贝花枝丸、酥炸鱿鱼块、猪炸土托鱼，跟一些下午茶很适合吃的虾饼。它呢，你可以看到它外面是那种干贝撕成这样撕。我是探险队长，我觉得未看，觉得这颗鲜好吃。它这个是跟早上那个花枝虾排同一个牌子的，他们家几乎都不会失败。他们家1缸多本，这个的胡椒味比较没有那么重，一丝丝的那个干贝炸的酥酥脆脆，它会有一个很香很像干贝饼干的感觉，这好适合当下午茶哦。我觉得他很聪明，因为他知道那种干贝卖不了多少钱，但是他把它裹在那个花枝丸的外面。当成它的酥炸粉，平常酥炸粉是没有什么味道，只有口感的。这个又加上味道 ，Bravo！ 这个我推，这个冒险程度我直接给5颗星，鼓励大家买。美味程度我觉得大概有4颗。痛风，那你们要担心我啦，我要开始干杯了，干杯！酥炸土托鱼块，我觉得它外层的那个蛮像现炸起来漂亮，然后应该就是那种地瓜粉去弄的。它外面吃起来是酥酥的，但土托鱼块就是比较容易干味道是对的，土托鱼的味道也有，然后外面也很香酥，可是咬到鱼肉的时候，觉得应该要配那个羹面，难怪土托鱼羹要再勾那个羹汤才会让它貌似看起来鱼很像很嫩，可能冷冻过后，然后又不是那种油炸起来的，肉可能会吸了比较饱满的油，那鱼里面就会比较 juicy 的感觉。味道什么风味是有的，可以给到3.2分，探险指数大概是3颗星。酥炸鱿鱼块，它蛮像组合鱿鱼的，可以吃啦。但还是去买咸酥鸡就好。对，这样大概是这个意思。酒精消毒，因为下午茶我这接下来要用手吃才爽。这次虾饼呢，我们选了2家，第一家是跟早上虾排一样菊岛鲜鱼的，第二家呢是我自己很喜欢，选的是良品开饭的虾饼，厚虾饼，没有业配，是我自己觉得很好吃。菊岛鲜鱼它就是那种比较薄片的，很像多利多汁，很适合下午茶，有没有薄片的？然后它有给我们这种台式的那种泰式酸辣酱，这个当下午茶很可以耶，当饼干在吃。饼干吃的会不会太爽？虾浆不多，把花枝片得很薄，所以你咬下去会咬到一片薄薄的花枝，然后还有小颗小颗的虾，然后它里面还有葱就是很台味的一款虾饼，
3.8分，探险程度的话，好啦，也是3.8分啦，可以买来吃吃看。但它不是那种很浓厚的海味，但是当下午茶还蛮爽脆的。正餐良品开饭的厚虾饼，它有2种虾饼，一种是厚虾饼，一种是一般虾饼。然后厚虾饼呢，这真的很厚，然后炸出来的时候整个这样蓬起来，感觉超级爽快的。厚的原因是因为它里面真的是比较厚实，虾浆比较多的。它连饼上面都还有一点粉的感觉，师傅又是现擀的。它这个酱跟刚刚那个酱是不太一样，刚刚那你可以看到很台味，这个酱就是那种泰式连锁餐厅会吃到的虾饼的虾饼酱，有一点梅子的感觉。它跟刚刚那个吃起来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，这就是很厚的实感。还有另外一种做法，就是把它切成薯条形状的，看起来超适合配下午茶的。它这个脆度就弥补了虾饼侧边很厚实，你觉得吃起来像正餐的感觉。它这个脆起来就是下午茶，虾薯条。这个我真的推耶，这个美味程度我给4颗星，虾浆很厚，然后吃得到虾味。冒险指数的话，我给4.2颗星啦。你们就去买良品的抄手面的时候一起买起来，好不好？帮你们选好时机了，好不好？我们炸物找了半天没有新意，3不转路转，我们有新意，我就找到了。炸鳕鱼卵、飞鱼卵香肠、墨鱼卵香肠、花枝姜，我们全部都是用气炸完成的。我觉得这一个 set 就是完美的宵夜或下酒菜。所以香肠用气炸就变炸物了。对，整个钻漏洞，算吧。自己这样弄一整盘，看着心情就舒服，吃起来也爽。花枝飞鱼卵香肠，然后一定要尬自己斜切的蒜片。红玉行的花枝我就是给分，它里面不是肉的，它是用花枝酱去做的，所以我觉得很好吃，很赞。一般飞鱼卵香肠就是肉多，飞鱼卵酱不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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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它除了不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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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之外，它的花枝还很大块，好吃哎，好吃。然后我们自己还弄了这个辣萝卜，配辣萝卜也好吃，或者是你自己有一点辣椒酱也很赞。黑色的就叫做墨鱼飞鱼卵香肠，它2个都是飞鱼卵，2个都是花枝，因为花枝就是墨鱼，它是换汤不换药的文案例。但墨鱼它给你什么，变成墨鱼色的，它真的多了一股我平常在吃墨鱼香肠的一股那个味道，应该就是那个黑色的墨汁的味道，但是白色这个就是花枝味非常明显。我觉得2款都蛮好吃的，跟肉加飞鱼卵香肠比起来，别有一番风味。加上 QQ 的花枝又是海鲜派的，美味程度4.2分，探险指数5分啦，好不好？直接吃起来了，好不好？菊岛鲜鱼它寄来的时候是花枝酱一整条的，所以我就自己用点小绞丝挤进气炸锅的时候挤这样小小一颗，这样小小一颗，把它变成这样子一小颗。是不是宵夜追剧的时候好入口多了？而且每一口都吃得到花枝，就好刷嘴哦。会不会本来只是想吃2颗的，因为这样就吃了。海鲜用料没有手软，但是它的调味比较偏清淡，然后小球的感觉、酥炸的感觉比较强烈，是得3.9分。然后冒险程度大概也是3.9分。再来就是炸鱼卵，我那时候就想说，这种鱼卵该不会是只有在热炒店才有办法吃得到的吧？神还原，神还原吧。这高丽菜丝是我用的，用削皮剂这样削，就可以刨出这么细的丝。然后你自己再买那个桂冠沙拉，它这个是选用纽西兰的鳕鱼卵，它来的时候就是一整条，很厚实的一整条，跟外面有一些店家卖干扁炸开来那种不一样，可以切成我刚刚算过大概12片，你真的是一盘也吃到爽，而且拿去气炸完全不会老，有些在外面油炸过老了就不好吃了。低温气炸，大概155度到160度之间，大概10分钟左右。炸得很好吃它跟外面油炸不一样，确实是少了一股油香，可是它完完全全还原鱼卵的味道忘了讲要用米酒，大概腌5分钟左右去腥。这个鱼卵我觉得很值得买探险队员们冒险起来，5分，好吃程度5分，有点掺杂个人喜好。
加上你弄那个米酒，好啦，4.8分，然后地公弄那个米酒0.2分给它加下去，就是5分。今天美食探险队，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自己是还蛮满意的啦，比起上次的水饺，挑几个探险队长推荐。定时类我推荐红玉行的花枝虾排，它也是我心目中的第1名，好吃，全年就买得到。下午茶的话，我推荐的是红玉行，我们真的没有帮他打广告。干贝花枝丸，因为干贝花枝丸它外面的脆脆的感觉让我很惊艳。那我推荐良品的那个虾饼薯条，对，薯条要薯条哦，要薯条，而且边边也脆脆的，对，好吃。下酒菜的话，我最喜欢的应该就是左左鲜的鳕鱼卵，很扎实的鱼卵，所以我觉得很赞，推。希望今天探险队长推荐这些杂物，让你们家可以有源源不绝的海鲜，随时随地想吃海鲜就吃海鲜。好期待哦！下一集要做什么？欢迎在下面留言，或是你们自己手边有什么海鲜杂物的名单，也可以欢迎在下方留言。今天我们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今天我好开心哦，跟水饺一样，水饺我是这样拍完的整集，但是今天的探险队我是这样子笑着的拍完整集。大家喜欢看哪一种？该不会，你们不要乱投哦，小心谨慎的留言 ，OK。